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一个土方法，止咳又化痰，在家煮水喝几天就行。要是不想再反复受咳嗽折磨，这条视频要收藏好了。今天这个方法是纯干货，材料家里厨房都能找得到，错过可就太吃亏了。不花你1分钱能刷到这条视频，说明咱们很有缘分。具体做法很简单，一颗大蒜拍碎，一片生姜切丝，一块红糖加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放温后喝下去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不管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还是流感后的干咳，都可以用。但如果已经出现咳中带喘、胸闷气短、嗓子发痒，一躺下就忍不住咳嗽的症状，那你可以试试姜胆，能同时调理10几种顽固咳嗽。不管是感冒、甲流后的咳嗽、咳痰，还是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引起的顽固性咳嗽、咳喘，都能用它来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。你们都记住了吗？